朕不该不听你的阻谏，朕需要鲁艺精，亦需要你个小艺精。大唐世世代代的君主都需要艺精啊！万岁失罪，滥用滥艺精，这世上就有艺精。万岁心中不能容纳艺精，这世上就没有艺精。大唐世世代代的君子需要艺精，就要大唐世世代代的君主心中。